色香味全嘅豆腐菜式，做法簡單。150g 白肉菇，切掉底部泥污嘅部分啦。100g 蒜苗，剪成段，沖洗乾淨。350g 五香豆乾，切半公分片。大火熱鑊，以下3湯匙油，油熱，大火煎香豆乾，每面1分鐘。盛起，油流鑊中，香20g 嘅蒜片20秒，100g 蒜苗，150g 白肉菇，大火炒1分鐘。2湯匙米酒，豆乾回鑊，1滿湯匙嘅沙茶醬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老抽，2茶匙糖。大火炒勻1分鐘，咁就做起啦。